所用的材料有鱼尾、胡萝卜、黄瓜、鱼尾改刀。鱼尾片开，切成条，加盐、鸡精、黄酒、小葱、生姜，腌制10分钟。胡萝卜、黄瓜切成丁，鱼腌好了，挑出葱姜，加入1个蛋黄、拌匀，将鱼尾均匀的裹上生粉，裹成这样就可以了。锅中油烧至8-9成热，倒出放入鱼尾，摆出造型，开火倒入热油，炸至鱼尾均匀，炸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倒出葱油，摆入盘中，锅中加油、番茄沙司、白糖、水，把糖熬化，放入黄瓜、胡萝卜、紫淀粉、勾芡，加油搅至起泡，浇在鱼上面。